那这个人家这2年前呢，省的定了2年前了嘛，7落来的说到你定了2年要的就多嘛。好，所以呢，修持佛法呢是要修在内心上面，而不是说因为外在的形象来证明是他的有多少的修持的。因为以生康的定的锻炼，我这面前啥就结果是我是，而且呢，帮助通过习惯加深习惯了啊，包括囊中把的，是但囊中把的我就忙不检查，检查了对的，那我就忙不了了。好，这个圣盘陀伽这个的故事，当然是之前跟你们已经讲过很多遍了。包括囊中把是的，对呀，看了。上次的给这一讲。就是圣盘陀伽展。哦，还博嘛的圣盘陀伽是，你们知道吗？圣盘陀伽，我不知道啊，包括囊中把是。好，这个小鹿尊子。小鹿尊子。这个小鹿尊子。非常好看。简单，包括囊中把在罗地方不用我讲。小鹿尊者的故事，应该想必大家都听过很多遍了。过开的时候，当我的这个送落了，什么都进来。刚才就说这个，领队先大概好嘛，我爬上头上来。所以呢，这个小鹿尊者呢，一开始呢连三个句子，3个词都背不起来，就这样。这个最后呢，就是一个没有这个很多人不知不觉的当中，他已经证得了圣人的这个第一地菩萨的。对的。本来人那个，本来到我本地的规模长的，人家通常不结巴嘛进行，难度日本话的我们学，做问题。本来到我掌握是比较样，本来到我掌握比例的样给到去。另外，这个印度的一个非常有名的编制大，有一个就叫做月称菩萨。月称菩萨对印度没做的写不清，已经把其他通了，通行不清嘛。所以呢，月称菩萨呢，平常别人对他没有什么看好，没有把他当成是有这个怎么讲呢？对他这个看法不是那么样的高。民长民族一年把这些都非常不了。所以呢，他有在做那个僧众大众的管家。那你们就可能觉得这块干了，反正我什么皮呢？什么我们取消了，马我们就发展，就这个大道不要。所以呢，有一天这个墙壁上面画乳牛，墙壁上面画的乳牛当中可以挤牛奶，然后呢可以提炼那个奶油这样，它就有这么大的一个质量。对，通行不了。所以呢，平常都这个对他没有什么样的那个尊崇。对的，包括通过就是民众钱，对吧？他点了给个什么的上这些钱，跟到完的就了，当然了。所以呢，真正有这个质量的人，平常都看不出来，平常看起来好像是很柔软的这样，但是这个他们都是不知不觉当中已经有非常更高的一个质量。我的这么牛了，大家给讲人我也去我们这些，发动就弄的了，人那么公安能给，如果这一些，做到点说的，看他车辆那个怎么查，他这个做到修复店的这个在那个。对吧？他我些师傅写的是，这给他看买不起的，伢们瞧我来是，太多。好，所以呢，老大领人。好，这个。太大的讲，我这买这就很少的。好，再继续看一下793页啊，793页。吉祥月称外表与普通编制大一样，从不凸显自己。内在却已获得从化牛身上挤出乳汁的成就。这些大师都是韬光养晦的典范。格登派的祖师们亦然，皆遵守实修，从不在口头上自宣传所获得的成就。哎呀，这当然说的，讲究的是2年7年的，可能没得行的，那么恐怕错了。大的端的做到全部端的是一关系全部写了，给他全部背是啊，这买个钱2年瞧我也是，到我都不会这。
好，所以呢，这个在过去的这个大成就者们或者格当派的这个上师们都有在开示说，在修行的过程当中，他们也是说没有说表现出什么样的一个这个神通，或者说这个变化，或者说他非常的有名，就是没有在表现什么这样。所以呢，我们在修行的时候也是都没有什么样的生死当中去修持。好像说明两年不是用了它的价值，这个主要是多大。好，所以呢，他们大成就者们修行的时候，一直对抗烦恼，然后呢，这个改善内心来去修持。人说你他妈每个年龄前头啊，人有了女巫的在扎起不起来，杭州呢在这里大伙家开了保护修起来，起了在年纪送这钱的靠在家里，那结把他得多，那就好，我们的平凡的人的修持是怎么样的呢？我们内在的烦恼三朵，就好比是一个宝藏一样，好好的把它藏起来，想尽办法对一个外在的仇敌，跟他对抗，跟他敌对着。男的女巫扎起不起来的保护起来是。好，内在的烦恼非常的对他当成宝贝来保护他。起落了这几个菜，然后呢，就是外面再找一个仇敌者。你在送这西菜去，他得了个别讲。然后呢，外面再找一个仇人，第二位仇人，第三位仇人，然后呢，已经找到了这些之后呢，然后对他敌对。在他的2年前可出国去的。所以呢，这样的修持，这个变成了一个相反的、颠倒的。现在呢，已经如果没钱了，我把它查起来，把这嘛，让利用几天把它开面，趁掉了少，但是就是这样，过了他的心都差完那样。但当每一个球搞到没弄的，有点不能的门面，是包括个什么事呀？他提出他个人嘛了。好，再接着再看一下啊。好，从不在口头上大肆宣传所获得的成就，此外，表露自己的功德也会招来许多障碍，如同向人炫耀模拟宝会引来灾殃。我们与世俗人一样流于现世，修一点法，也要跑到山顶上。摇起呐喊，唯恐他人不知，这样做是大谬，不然，应当遵循阿底恰尊者格当派的宗风，如置灯于瓶，将功德隐藏不显。了解多，是了解啊，这个听得懂吗？哎呀。两个今天听着，公办那了慢慢做下去，我来去，我拿了。好，修持实修的时候，就好比是灯明放在宝瓶里面一样。公办那了慢慢做是呢，公办哪个夸夸看个慢慢塞的个。如果灯放在宝瓶里面的话，宝瓶内部全部都是光明，很明亮的。其实看不了。当时外面看不出来。对。那这拿我的，其实的。大家呢，大家吃了一个刚刚好吧。所以呢，我们的是什么呢？我们相反的，我们的是内在是黑暗的啊，外面是什么呢？像这个这边讲的摇旗呐喊一样，那这样的话，谁不知道啊？哎呀，这个得到每一个就好的，那就是，但也让两把专门加是，也让两把专门加是的，人的那个概念没就是，研究看也没上模式。人的根的去看了也没觉吧，人根啊，大家觉吧，不是，是吧？好，第五个就是什么呢？勿说缺枝节。第五个勿说缺枝节什么意思呢？意味不谈论别人的过失，这样的意思。人的错，对吧？研究看也没上模式。好，再来是第六个，第六个是什么呢？漠视他人事。这个是人的根的去看了呀，这个嘛记得，人的根这个解释。好，这个指的什么意思呢？大致是不应该观察他人的过失，而应该要仔细审核自己的缺点。对，懂吗？好，当然这个。